小贝出场，无人能挡。上帝小课堂开始啦！你知道这道题的正确答案吗？立刻评论告诉我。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贝我的世界视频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继续是《小菜鸟历险记》。哈哈，我们的小菜鸟起床喽！他打开门，先要跳一支舞。看来啊，今天睡得还不错，心情比较好。哦，小菜鸟回房间，打开他的宝箱。哇塞，小菜鸟最近物资挺丰富嘛，一整套的皮革铠甲啊！小菜鸟带上他的这个石镐，就来到了矿区，准备开始挖矿了。看来小菜鸟最近终于懂事了，懂得要勤劳致富啊！他先要在这边矿坑里面打洞。咦，他突然好像挖到了一片空地啊，直接从天空中掉了下来。嘿嘿，哇，估计小菜鸟摔得有点痛啊，掉了几格血。哎，不过发现这地方哇很神奇，居然有一个被包围在火焰中的一个展示台，上面有一颗大大的红色的小球，这是个什么鬼？我们小菜鸟上去就把它拿掉了，看起来像是个宝物啊，好像很值钱的样子。哇，这时候突然有一个巫师出现在了小菜鸟身后，把我们的小菜鸟给吓得半死啊！你这个家伙干嘛吓我？你是谁？想要干什么？我们小菜鸟非常生气啊，就要跟这个巫师打起来了。可这个巫师啊，眼神很深邃，而且好像很淡定啊，他好像是有什么阴谋啊。我们的小菜鸟太单纯了，他也没有想那么多啊。然后感觉今天的遭遇不太对，可是啊，现在天已经黑了，他要赶紧回家了。小菜鸟还屁颠屁颠的，一蹦一跳的走在回家的路上了。哇！可是，在森林里面，他发现有个怪物啊！哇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它怎么是一半黑一半白啊？这个家伙太诡异了！我们小菜鸟现在非常害怕，赶紧加速度往村庄里面逃跑啊！希望这个家伙不要追上来。小菜鸟他不知道啊，其实一场阴谋已经在等待着他了。小菜鸟现在还好，还比较顺利的回到了家里头啊。回到家之后，赶紧把他今天辛苦采集来的东西啊，还有他的装备全部放在了这个箱子里面。这一颗大红色的宝珠看起来是个宝物啊，但是它其实暗藏着邪恶的力量。小菜鸟睡着了之后，哇，发现他身上开始变异了，小菜鸟一半的身体都变黑了，这是什么鬼啊？哇，天亮之后，我们的高手也起床了。高手啊，昨天一觉睡得也还不错啊，起床要活动一下身体。高手先把他的一套装备还有钻石铠甲全部都装备完成，然后出去巡逻一下，看看村子里面是否太平。最近村民们都在忙什么呢？我们的高手啊出门了。高手今天装备有点不一样嘛，把他的这个铠甲和裤子换成黄金做的了。哇！高手来到了村庄里面，发现情况不太对劲啊！这家伙居然在村里面有一个人在村庄里面放火，看他这个背影啊，跟小菜鸟有点像啊。但是小菜鸟应该不会干这种坏事啊，而且他怎么走到哪里就放火了？这是什么鬼啊？我们的高手忍不了了，这家伙看样子是想把整个村庄都烧了。我们高手赶紧出发追击他了，可不能让他逃了。我们的高手现在穿着全套的铠甲，赶紧跳到这个山上来追击这个菜鸟了。小菜鸟这一觉醒来就化身成了恶魔，开始干坏事了，真的是蜕变得太快了。哇，我们高手追他追得很紧哎。哇塞，这家伙好像真的是个僵尸啊！他在这个森林里面逃跑的时候，全身都烧起了火焰，看来是他是不能被这个太阳照到啊，就像僵尸一样。哇，高手一路追着他，同时还要灭火啊，有点影响效率啊。小菜鸟来到了这个森林深处，突然被一座大山给挡住了去路，他无路可逃了。哈哈，这时候我们高手终于追上来了。哇，可是高手来到这面前之后，也被眼前的一幕震惊了。这到底是菜鸟还是怪兽啊？哇，这时候小菜鸟好像也陷入了混沌状态。他在疯狂的吼叫，浑身也在颤抖，他好像要变身了。哇，他真的又变身了，右眼已经变成了血红色，而且手上好像也多了一把利刃。完了，小菜鸟要对高手发动攻击了，高手会不会有事呢？小伙伴们，你们有没有谁知道菜鸟身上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该要怎么解救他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我哟。好了，喜欢我视频的小伙伴记得给我的视频点赞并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